隋朝，这个中国历史上经历了魏晋南北朝300多年分裂之后，走向大一统的王朝，虽然存在的时间仅有38年，但是在这一时期，隋朝对政治、经济、文化、外交等领域进行了大刀阔斧的改革，对后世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值得一提的是，隋文帝和隋炀帝兴建了大运河，以及驰道改善了水路交通线，同时兴建了两大古都大兴城及长安城和东都洛阳，对后世来说都是一笔宝贵的财富。隋朝的开国皇帝隋文帝杨坚和第二代皇帝隋炀帝杨广在横征暴敛百姓的时候，我们或许会觉得他们过于残忍，但是事情往往会有两面性，如果没有他们的残忍，也许就没有这些举世瞩目的建筑。所谓是功在当代，利在千秋。就拿现存的两大古都大兴城和洛阳来说，元汉长安城久经战乱，残破不堪，而宫室狭小，不适合新建的统一国家都城的需要，加之几百年来城市污水沉淀，饮水供应也成问题，于是隋文帝选择新址建长安城。582年建成了世界上同时也是中国古代面积最大的都城，成为了名副其实的世界第一城，为以后唐长安城的兴盛打下坚实基础。至于隋炀帝要修建洛阳作为辅都，也是考虑到大运河与都城洛阳的配合，能够更好地沟通南北。不仅如此，洛阳都城的修建到五代北宋都还在使用，曾是全国的经济、政治、文化中心。著名的隋唐大运河就是隋炀帝主持修建的。大运河的修建连通南北，以洛阳为中心，南到余杭，全长2000多公里，其宽度、深度、通航能力等在世界上都是首屈一指的，成为南北交通的大动脉，对国家的统一和经济文化的发展起到了很大的作用，带动了沿岸城市的发展，至今都造福人民。公元607年，隋炀帝下令修筑从陕西榆林到北京的驰道，然而这一时期的驰道比秦朝时期的驰道规格高很多，长达3000里。如果又有人认为这是为了隋炀帝游玩修着玩的，那可太冤枉隋炀帝了，这都是他在为收复高丽做准备。中国的文明之地怎么能够落在蛮夷人手中呢？最后的这一项是让世人现在都不能肯定的一件事，隋炀帝到底在粮仓储备了多少粮食？有人猜测能够吃10年，也有人说能吃50年。据中国历史介绍，1969年，人们发现了隋朝修建了大型储粮仓库韩家仓，在其中一个窖子里发现了北宋放进的50万斤谷子，颗粒完整，架构十分利于谷物的保存，具有相当的借鉴价值。而在隋朝时期，在大运河沿岸修建了无数个这样的粮仓，由此可知当时的盛景不可想象。从这个在中国历史上仅仅存在38年的朝代中，不仅显现了古人的智慧，还有那份功在当代利在千秋的深意，这便是他们的魅力所在。